黄浦江绵延流淌，哺育了上海。在浦江东畔的世博园区，毗邻中华艺术宫，矗立着一所朝气蓬勃的学校——上海浦东新区民办协和双语学校。它被冠以世博第一校的美誉，如今迎来了十周岁的生日。2008年是非常特殊的一年，全国人民都在积极地筹备北京奥运会，而我们则在积极地筹备我们的浦东协和双语学校。十年前，创校伊始，千头万绪逐一抓起，从学校选址到校舍改建、校园设计，乃至建成后的招生办学，无不让创办者倾情投入。是什么力量激励着协和人一路坚持？又是什么信念引领他们风雨兼程、砥砺前行？转眼间十年已经过去了，学校的发展远远地超过了我当时的预期。我想，就是这十年来我们教职员工、全体中外教职员工的奋斗，以及家长和学生们的信任，才使得学校有这样的发展。浦东协和双语学校建校十年以来，在协和教育中心中西融合核心理念的引领下，通过中外校长协同管理、中外教师合作教学、中外学生互相学习，在中外课程融合、学生实践活动、教师专业发展和家校深层合作方面都做出了有效的探索，形成了浦东校区特有的互相学习、互相促进、共同成长的校园文化氛围。As the new co-principal of Pudong, I am excited to join the campus to celebrate this very auspicious occasion of celebrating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the campus. What an exciting time! I've heard about the fantastic teaching and learning opportunities offered to our students, helping each one of them become an internationally minded student. I would like to thank our community of families who have dedicated themselves and their efforts into supporting the school over the very many years. I hope that you, me, and the rest of our new joining community of learners and families can successfully move into the next chapter of this exciting journey.建成后的校园绿木成荫，环境雅静，设施完备，一切考量都以学生为先，一所现代化的学校诞生了。办成一所什么样的学校？如何为孩子提供优质的教育和成长环境？这正是学校决策者考虑的首要问题。在接下来的办学过程当中，我们还是坚定不移地走中西融合发展之路，不断地师人之长，自成其学，为中心提出的百年协和中西融合的宏伟目标贡献我们浦东校区的力量。清晨沐浴着阳光，孩子们步入校园，开启一天的愉悦智慧之旅。校园是师生生活和相处的地方，我们努力把教育融入到生活的进程、人生的步伐之中。升旗仪式、学生自治等各类形式，让孩子逐渐体验、选择和领悟为人处事的真谛。外塑于形，内化于心。一草一木，一墙一砖，任何元素都可能成为孩子的学习资源。我们竭尽一切可能，营造开放的教学环境，真正做到激发孩子的学习兴趣和动力。好学近乎知，力行近乎人。同样在这里，中外教师合作教学，开拓学生的思维，自觉探究知识，激荡智慧，点燃创新的火花。
在这里，丰富的体育运动项目让学生们强健体魄，磨砺意志。团队运动中，学生们学会了协作努力，在竞争中缔结最深厚的友谊。在这里，孩子们挥洒笔墨，品鉴艺术，哪怕是稚嫩之笔，也是学生内心最美的绽放，是迈向成熟的第一个脚印。在这里，中外戏剧交映生辉，有足够的舞台让学生释放演艺才华，孩子们收获的不只是掌声，更是自信。在这里，总会有一种声音和一股力量触动孩子的心弦，让他们感受到无尽的快乐，激发出他们绚烂的灵感。祝浦东协和十岁生日快乐！祝浦东协和双语学校十周岁生日快乐 ！Happy 10th anniversary, Swiss Pudong！ 祝浦东协和十岁生日快乐 ！С нами десяту річниці SUIS Pudong！ Tanti auguri SUIS Pudong！ Sus ne janmadivasni hardik shubhkamnaye！ Selamat ulang tahun ke 10 SUIS Pudong！ Happy anniversary SUIS Pudong！ Happy 10th anniversary to SUIS Pudong！SUIS Pudong 生日快乐！Ik wens SUIS Pudong een gelukkig verjaardag. 上海浦东协和双语学校十周年快乐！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SUIS Pudong. Feliz cumpleaños, SUIS Pudong. Bon anniversaire, SUIS Pudong. 祝协和浦东双语学校十周年生日快乐！祝协和浦东十周年生日快乐 ！The happy 10-year anniversary. Happy 10-year anniversary. 祝浦东协和十岁生日快乐Happy 10th anniversary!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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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th anniversary! Swiss Pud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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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nderful! Have a happy birthday! Happy 10th anniversary! Swiss Pudong!十年拼搏，依靠的是团结与协作；十年弦歌，代表了坚守和执着。从此刻起，学校进入第二个十年的时间，祝福学校的明天更加美好。